主席、本会同仁，今天站在这边这个发言呢，可以说百感交集。交集的是四年前同样在这个场景，当劳保薪资条例在这边立法三读通过的时候，国民党委员甚至相拥而泣，甚至对外开记者会多么照顾劳工，也甚至成为马英九在总统大选的非常重要的一个政绩。但是四年后的今天，不单只是没有叫当初民主进步党担忧的所谓的提拨制度三读通过都可以不违法，然后大选期间借着这样到处游走，说劳德刚是咱兄弟，结果呢酸话酸呢西话做客家的，这就是典型的马英九。选前是讲的多么亮丽，选后呢劳保依法拨补的这个动作呢，却是完全无视于法律的存在。然后这当中里面还不打紧，二十几年来基本工资的审议委员会，没有人，没有任何一位政府或行政院长去否决掉工资审议委员会所做的调薪的一个议处，却是在陈忠院长的手里面，不单否决了这个基本工资审议委员会的调薪，连茶叶蛋没收了。接下来10月4号连劳工的拨补的保命钱也把它否决掉了，这无疑两个重大的让劳工真正有感痛感的政策呢，等于宣告马英九的劳工政策已经正式敲起了丧钟，也正式对广大900多万的劳工呢正式宣战。谁在制造阶级对立？马英九总统完全执政，却是完全不负责，对于基本工资也好，劳保的拨补也好，完全视法令于不顾。民主进步党在这边要提出最严厉的谴责。相较于上个礼拜五，民进党对基本工资的要求回复原审议委员会的决议，被国民党用多数暴力否决了；要求劳保基金拨补，也被国民党用多数暴力否决了。今天第三案，这个案退休的领月退俸的军工教人员，比照现实的军工教人员还有 1.5 个月的这个所谓的春节慰问金，这有道理吗？是谁在制造阶级对立？单单这个春节慰问金，官做越大领越多，官越大直接位更高领的更多，那这当中里面用所谓的少数的弱势者来掩盖，事实上是完全本末倒置。何况第一个完全没有法源依据，这个完全没有法源依据，既然是司法性有问题，第二个公平性更是令人质疑，第三个情理性更是令人不齿，第四点全国的一致性更没有。现在甚至要求各县市由中央买单地方请客，由中央请客地方买单，由各县市政府去拨补这样的预算，这无疑是让中央做请客的动作，地方实质买单。所以民主进步党党团今天再提出对于劳退，对于领月退俸的军工教人员这样的一个所谓的春节慰问金，坚持再提出修正案予以删除，也敬请本会的同仁能够来支持我们提出再这样的修正案，无疑是凸显一个所谓的高举的公平正义的大旗的马政府，却是在行使的时候完全不公不义的这样政权的行使。所以民主进步党党团再次在这边也要诚恳的呼吁国民党的同仁们，应该大家都来自一个基层，台湾没有任何族群的对立，是谁在制造这样的一个对立，完包括
花世代的一个阶层的一个对立，完全是这个政府，所以进。